我到你店的时候，这个水泵是好的；出你店的时候，这个水泵报了故障代码，你就得免费给我换一个。在我们的整个职业生涯领域里面，这种事我不说每天发生，一年总要发生几十上百起。我可以这样跟您负责任说一句话：我做事绝对是光明磊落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我一年赔的钱起码30到40万。相信我是说了，就说那个曲子，别你问一下我们下面的员工，吴老板赔钱绝对是最爽快。我比较讲江湖义气，修理厂有时候也是弱势群体。你说客户觉得他来的时候确实是好，客户说我在这里做了个保养，第二天开回去故障灯亮了，特别是宝马碳关电池拔坏了，然后风门坏了，我们总是遇到这种问题。我其实最怕遇到这种问题。昨天他给我发一个信息，水泵爆码了，我说水温高不高？然后一定要跟客户讲，因为这个有风险，当然不一定代表水泵坏了，但是你有码你就有风险。我想我一般就会，我们主动你要跟客户讲，你不能瞒着，客户出去抛锚了怎么搞？那你的责任就担大了。我们上级分解，我都说了，那个糖好了，我这个也是一般意见。我不说，我给你耍个赖，说想在里面。哎呦，你大老远来照顾我生意不存在。你看这样可不可以？水泵2800，我收800，我出2000，你出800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满不满意？是原厂的水泵吗？假一赔10，在我这里你也看得到。师傅做事也很仔细，也很认真负责。你只要车，你干到凌晨3点，他绝对不会打个嗝。我话都不用说，这点我跟你讲，我绝对不会跟他说一句话。我从来不跟师傅讲你要加班啊，我不说，他们自觉得很。只要客户要，你哪怕凌晨3点你给我送到前庭去，我们绝对是的。你明天哪怕不上班，你今天把客户处理好，你看怎么样？你觉得2800，我收个800。我算了，你这样，我也不要那个12800块钱，图个吉利数字，好不好？你的意思就是水泵我全赔了，少5万块钱，我就少了5万，少了1千油。我那个上面其实已经。接到我请我住了个酒店，我昨天确实在这里住了，因为我当天我是准备就走了，好不好？多少钱无所谓，我不差了几百，你不差了几百，但是我还是。我刚才跟他说了，我不说我就是要找个心理皮肤，我刚才就说了，我很直接，我也说出我心里的话，我也是个很直接的人。我一年，我跟你讲哈，我碰到的。全部预约的，我一年要修几千台，正儿八经跟我成为朋友的，我可以说占完90%。我们不管今天修不修车，我们一起下班出去干啥，对吧？我请个1000、2000都没所谓。为什么我的店能开16年？我从一个修理工能做到今天，能把一个厂能坚持做大16年，在最困难的时候，这个我认。我哪怕赔钱，我今天赔1万、赔2万，我出去绝对是爽快的。我们是正儿八经的修车交朋友，就哪怕我这个价格你觉得高了，在我这里来检查1天，从早上检查到下午，我把价格一报，明码标价给客户，客户说贵了，我今天扯个椰子不搞，我说不要紧，1分钱检测不收。格局如果没有这大，修理厂做不了这样的，亏了才能交朋友，每一件事都想着挣，每一件事都想着占便宜，我觉得那做不长久。但该赔的时候，我还是这样讲，我赔钱可以，我得赔得舒服。包括那个路虎，他跟你讲了，我赔几万，我从来不打一下梗。客户到今天为止，昨天把X6送过来整备，整了1万多块钱，我赔了几万，心里有数，就是来的时候大家笑一下就可以了，不用说很多。他说你吃亏了。我跟你讲，就那一句话，我就觉得2万3万无所谓。我在这里遇到的天天这么多客户，钱无所谓。我只是告诉你，大部分他还是能理解这种事儿。哎，有什么事我们直接在群里面私人都可以沟通哈。慢走啊，好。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非常简单，粉丝来找我做一个准备，准备完之后呢，夜晚的10点半好了，出去试车也没有发现水温高，回来的时候啊，发现冷却液水泵报了一个故障代码，这个时候就跟车主讲了，出于安全的考虑啊，建议这个水泵换掉。实际上，对于很多修理厂经常会遇到这种事啊，就是来时好好的，确实，当然这个水泵也不一定坏了。粉丝的强烈要求就是，我到你店的时候，这个水泵是好的；出你店的时候，这个水泵报了故障代码，你就得免费给我换一个。当然啊，这台车子也有10几年了，10几万公里，我们不去争辩，也不去狡辩。遇到这种事，你会怎么处理？那最后我们的处理方案也非常简单啊，基本上等于跟车主免费换了一个水泵。大家都知道啊，这个水泵价格非常昂贵，因为车主非常爱惜车，要求更换原厂的水泵。其实一个修理厂啊，存活10年以上，跟老板的格局和他的经营理念有关系。不要觉得修理厂每一笔单子都是挣钱的，实际上啊，口碑更重要。并且呢，我想跟所有的粉丝来讲，不管是多远来找老吴做准备，不管是挣钱还是亏钱，我觉得那一份理解和尊重更加重要。